光是我刚才跟姐说，就是这个有点何老师这是我们其中一组啊，这是王涛、任科、董子健，然后尹昉、张钧甯，那是彭昱畅、张子枫。又见面了，小童、李逵、甜甜，对，这子怡我们的导演。导演，顺利吗？现在在捋呢。好，需要什么吗？需要不，他这些都不用，看不上是不是？没有，下一个，我们本还没出来，主要是。好，不打扰你们。哎，需要的话你们需要就说啊，有人。这就是我们今年青赛的冠军的同学们，老师好，他们的作品叫《游园诗梦》，这是尹昉老师。老师好，老师好，老师好。我们就是这些人，你们想用就用啊。好，快抢人！我们快找老师，快！老师，我们需要2个老师，需要2位老师，需要2位老师。哪2位？现在开始抢人了。一位女老师，一位男老师，一位女老师，那就只能是钧甯了，或者妹妹。对，是什么年龄段的？就是你这个年龄段的。妹妹，你因为钧甯怕咳，估计你跑不了。哦，是吗？咳太凶了，我有点怕影响他们。感冒。可这个季节换季确实容易感冒。你躲得好远呀！我可以演你这个女孩啊，我演你的。真的吗？啊，假的。我跟你竞演一下吗？那天我想试试，我battle一下就。你去吧，那你去吧。对呀，你不得先看看剧本，发公司。那个，请剧组来一个人跟演员谈一下，演员需要了解一些，就包括薪资啊，然后剧本，大概介绍一下。就是我们现在排的情节，大概的意思是说，女主角做了一个非常好的梦，但是她这个梦非常的理想主义，非常的脱离世俗，但是有一群非常世俗的人想把她这个梦卖掉，然后拍卖梦想。大概就是需要如果演员老师愿意来的话，可能需要就大家比较放得开，然后愿意发疯。这不是写了任科的名字吗？他刚才一说，我一直在想他。我今天是来卖火腿的。他有个乐器很厉害，对，我可以唱一些配乐，因为我带了2个乐器，有一个是手风琴，有一个是这个，所以配乐呢收你5折。好，了解。那我觉得如果任科做配乐的话，就不要演了，对吧？因为他没办法同时在台上做。边演边变成配乐，就是他既在角色里，在角色外，他又产生了配乐。你是我的经纪人。对。但我这样，如果我演，我需要2个替身。因为有些高难度的替身上。我觉得任科他音乐方面的事情，就让他发挥音乐方面的，就不要在表演方面给他给他太多的那个。尹昉我们可能要给那边的肢体留着，因为他们排完可能会需要尹昉支援，所以妹妹肯定得上。那么剩下这个就是子健跟鹏鹏，你们2个中间可以得有一个，因为你在这边相对来说轻松一点，是你不需要参加排的过程了，因为他们排好了，就是你们只要演就行，好不好？好，你们先跟着排一下 ，OK。因为现在排着就多说无益，淘汰了。因为说着突然导演偷偷的给我打电话说，能不能鹏鹏去别的组，好不好？行，你们先跟着一起玩一会儿，好不好？太帅了。我觉得大家可以在这试一下，他们再不演，我们俩直接就在这，在这儿是吧？可以啊，配在一起，就大概就这个感觉。OK， 好。OK， 那个也试一下。哎，帮我拿一下，谢谢啊。我自己拿那个另外一个琴试一下。我试一下这个，我跟他配一下，看一下感觉怎样。我来看一眼。对，试一下。啊，这种我没见过，这个哇，这个好厉害！他就比较局限，试一下吧。啊。但这个我们俩这个都属于旋律乐器了。所以我这边可以打点这个，那这个好像配起来好一点。这个好一些可能，这个也是可以，来试一下，试一下这个。尹昉这个你也会啊？会啊，刚学会。
它是这样的，它就是这是和弦，这是等于这个是 C， 你看 C 你拉，它就是一个 C 的和弦。任科把这2个乐器教给我怎么使之后，他就走了。来教你这个，回头你就帮我去演出吧。我真的音乐搞了10几年了，我想退休。齐活了已经。啊，成了，我们的乐队6条人，六条人。我们有一段是这么回事儿，任课老师。任课已经不做老师了，准备做校长了。校长、教授，我们要不从头捋一下？然后老师，我们想就是我们刚开始的时候，就是可不可以只有这个琴，然后就是我们像小宝宝，刚开始是稍微这样嘛，就是对，像小朋友我们会带着那个凳子，然后从地上爬爬爬，就大概这样童谣一点。对对对对，像小朋友我们是小婴儿，这我们会带着那个凳子。哒，然后我俩爬上来之后，然后这个可以一直持续到这儿。我觉得这样也可以，一个一个上。对他，比如配完，他也可以上去配一下，然后你上去配，然后慢慢变高中嘛，然后就加一个进来，加一个进来，加一个进来。也可以。哇，到哪儿会开始变？因为你可以带上你的肢体。你晚一点出现，如果非要出现，你更想出现一些气声，你要按着这个，按着这个，对，要突出这个，对。非常好，可以。这块有个想快速的成长，所以我们给自己打气。你从低音到高音，好，我们停掉。哦。可以，很好。哎，这里呢是若干年以后，我们还会再一次见面，在木杆上见面。不，不是，那就是阿珍和阿强嘛。对啊，明明是阿强和阿华。教授，我们有一段是这么着，就是有个姑娘从我们这儿走过去了。姑娘啊，漂亮。哇，然后，我们这心脏就现在开始，心脏只能你来做。然后我们亲，那姑娘就走了，因为不是你们可以不噗，我们几个噗，用嘴，有这沉重的音效，你知道？我们都是当那个音效。对，然后对我们这个其实就是马上要变成那个，其实这个是好的。登山的那个有一个工作量好大。 5、6、7，走。关键也记不住啊。那就他自己嘛。他也记不住啊，他哪能记得住啊？你得 Q 他才是。我基本上全忘了。我以为你说我基本上全记住了。我觉得这出可以演30分钟。但是他们这个也有节奏感了。 没关系了，我们在节奏里，在节奏里面，把人给毁了，这个你知道吗？我们到小学了，完美过渡。这儿能不能打个雷呀，老师？来，孙悟空，来，没问题。哇，太像话剧了。对，而且这种舞台特别聚气。哎，你来了！你瘦了好多呀！你怎么那么瘦了？被这舞台剧给操的。真的吗？2天给操瘦了。说了没词的，我们词一堆，1天1改，2天1大改。我都不知道来的时候不是这样说的，说啥都不用准备。没想到，骗人！
要键盘吗？键盘是吧？就是普通的键盘，我只是说有没有一个踏板，因为有很多主乐器嘛，它如果没有踏板，它的声音咚，就是这样子出来的。我找一下有就拿，没有就只是那个单屏的。可以。试一下。对啊，就是个踏板。求你让我再爱你，别让爱再回到原点。可以。哎，涛哥，你们这个调是个啥调啊？他们都是乱弄，都是 jam， 我们这是即兴的，随便，他们的目的是发出声音。OK。我就说乐队4个人，其实就可以一直坐在这儿就完了，不用进出了，很奇怪。你们这坐着都戴个墨镜，就坐在那儿看，然后上去弄完就下来，就因为你们是在这个体系之外的。但那个 keyboard 在那边，把 keyboard 放在这边。好 ，keyboard 放这儿。降 A。锁这个合适。对。你看董子健，看董子健。这俩人范儿拿的都是挺正的。他们没关系，音乐从这边出。我跟着你还是？是你的。我跟着你这快，这。他们老了吗？电瓶的电瓶啊，就单音。还有吗？我觉得我们就按剧情，我就跟着你。你看你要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。我觉得你刚才你很好，就比较快的。但是我确实不知道，你刚刚跟我一讲，哥你跟我一讲，他们。我觉得刚才配的挺好。哎，这哥领导的，哥领导的。没有，就我们就按这个，我就跟着你。行，还可以这么这样，我的妈呀，这还可以这么来。